个孩子，但是咱们俩姐妹一场，你不喜欢做的事儿，我也不可能勉强你去做。唉，那算了吧。拿来吧。那我回去等你啊。嘿。先生、女士，你们好，这酒需要打开吗？哎，等一等，把酒给我吧，谢谢。美酒配佳人，今天就让我来为你服务吧。啊？耍我们这不是哪来的红酒啊？这是。冬眠，我已经尽力了啊，能不能成功，你就能自求多福了。你有没有发现，这酒越喝越有味道？就像你一样，越品越有味道。